有一群跟我们当初年龄相仿的学弟妹，为你在学校门口放了一排米折树，我以你为荣，我在我的手臂上。而这些学弟妹，当他们把黄丝带以后，相信他们也是以你为荣的。我特地的梦涵上山，山上的梦涵刺骨，一如当年吹过我们年轻脸颊的烈风一样的冰冷，却又看到希望。亲爱的5年，是被台湾白色恐怖政治反小称，叫做绑流浪。这就是很短一刹那的事情，这是一种台湾人的气魄，这是一种台湾人的气魄。我希望你务必这样想，绝对不能放弃希望。我今天上山，主要也是帮你谢谢这群热情洋溢的学弟妹，并且告诉他们，追求理想是要坎坷的路，我不会再欺负那些年轻人，要轻松简单好。但是，无论这条路多么的坎坷，我只要告诉这些年轻人，这绝对是一条平的路。人生还有这种意义吗？这种希望，我的爱你的心里，在你的故乡台北，2017年10月26号。主管当选择的阶级，而不是承受苦难的人。因为被囚禁的人，他所最需要的，其实只是一个慰安。他并不是一个罪犯，他并不是一个作奸犯科的人，他只是一个为了理想而正在支付代价的女大叔吧。台湾的白色恐怖历史让我了解到，在长达38年的戒严统治中，最悲惨永远都是那些随着蒋介石一起逃来台湾，可是又被蒋介石捍卫的废铁。那一群所谓台湾共产党人，他们孤独的一个人，在台湾没有家人，没有亲戚，没有任何的澳元。既然已经判刑了，就请给我通行权以及判决权。李明哲、汤有华等人相互勾结，以颠覆国家政权为目的，有组织、有纲领、有步骤地实施了一系列颠覆国家政权的行为，具有较高的主观恶性和社会危害性。综上，辩护人所提李明哲系积极参加者的辩护意见成立，本院予以采纳；其他辩护意见不能成立，本院不予采纳。被告人李明哲犯颠覆国家政权罪，判处有期徒刑5年，剥夺政治权利2年。李明哲与黄宇华等人相互勾结，以颠覆国家政权为目的，有组织、有纲领、有步骤地实施了一系列颠覆国家政权的行为，具有较高的主观恶性和社会危害性。综上，辩护人所提李明哲系积极参加者的辩护意见成立，本院予以采纳；其他辩护意见不能成立，本院不予采纳。被告人李明哲犯颠覆国家政权罪，判处有期徒刑5年，剥夺政治权利2年。李明哲与唐宇华等人相互勾结，以
颠覆国家政权为目的，有组织、有纲领、有步骤地实施了一系列颠覆国家政权的行为，具有较大的主观恶性和社会危害性。综上，辩护人所提，李明哲系积极参加者的辩护意见成立，本院予以采纳；其他辩护意见不能成立，本院不予采纳。被告人李明哲犯颠覆国家政权罪，判处有期徒刑5年，剥夺政治权利2年。自古以来，汉奸是囚犯与家属的天生权利。我给我太市民的权利，是让我们自由。他所侵害的不是只是李明哲一个人的人权，而是对于台湾的民主、自由以及人权的整个迫害。我们今天在这里要求中国立即释放李明哲，言论自由无罪，更要求台湾的政府给予家属有效的协助，更应该要有效的建立起未来的类似个案的一个具体有效的救济管道。今天李明哲为所有的台湾人牺牲了他的人身自由以及言论自由，我们不希望还有下一个李明哲。我们要求中国政府改善他的人权作为，我们要求台湾政府唾弃中国这样的一个侵害人权、践踏人权的事情，展现出我们台湾跟中国不同的民主以及价值，还有人权的主张。